100两，这簪子我要定。200两，啊？那我也出得起。我的意思是，不管您出价多少，我出2倍。掌柜的，哎呦，二位贵客光临。哎呀，不知要点什么呀？来，把你们店里最好的簪子拿出来。哎呀，你们可是来对了。我这儿的款式啊，是梧州城最时兴的款式，卖得非常好。哦，人人都有啊，那便俗了呀。怎么能配得上我家青儿啊？可有压箱底的？哎，有。哎呀，来来来，这羊脂玉簪，成色倒是不错，再搭片彩宝。甚是巧思。哎呀，这位小娘子眼光不错，品味不俗啊。好东西谁不认得呀，买得起吗？真好看。这些我全要了。全要了？真有钱啊。有钱啊。是好阔气啊。真有钱啊。哎，还愣着干嘛呢？哎。掌柜的，你前些日子跟我说店里来了些好物件，我这人都来了，你都没拿出来给我试试就卖，你眼里可有我们高府啊？好看。哎，高娘子，不敢。刚才您不是……我说什么了？我说不要了吗？那倒也没难。这东西啊，尚在柜里，自然是先买先得。掌柜的啊，你这店不想干了是吧？啊。这个我也要了。啊，劳烦您摘一下。你们谁啊，敢跟我抢簪子？这小娘子啊，这个簪子呢确实是高娘子先看上的，你看这么多簪子您先挑呗。他说要买了吗？我就要这只。哎呀，好啊，那就看谁出得起价了。10两。20两也配跟我抢簪子？100两，这簪子我要定。二，200两啊？那我也出得起。我的意思是，不管您出价多少，我出2倍。2倍？真有钱啊！真有钱！你知不知道，在这梧州城敢跟我高娘子作对，可都没有好下场。不管你是高娘子，还是低娘子，你没钱就别出声。你笑什么笑？高娘子，你别生气。你给我等着，我现在就回去叫我夫君拿钱过来压死你们。高娘子，你头上那个我已经买下了。你这破店我再不来了。哎呀，高娘子，你让开。哎呀。